车水马龙，汽车废气形成空污，废气吸太多也会影响人的睡眠品质，但男女有别。国外研究指出，男性容易在夜晚时打鼾，间接影响到枕边人，害得女性在白天打瞌睡。很多病人来求诊打鼾的话，其实都是被枕边人要求说要来做睡眠检查。国外研究发现，25%的男性每周至少3个晚上严重打鼾，大部分是因为睡觉时靠大马路边吸进污染空气，受到噪音干扰，导致打鼾几率高。而1/4的女性则是白天打瞌睡。吸进去的废气，这是鼻子嘛？它吸进去废气之后，有时候会引起鼻子阻塞。废气沿着口鼻延伸到呼吸道，可能造成鼻子、喉咙支气管发炎，进阶影响到肺部功能，容易有发炎情况。体重要减轻，尽量维持在标准体重，维持运动的习惯。因为过敏这一块来讲的话，它的确是会影响睡眠呼吸的品质。医生建议，若是呼吸中止症患者或有鼻子过敏问题、呼吸道疾病和气喘，可以借由运动改善，1个礼拜3次，1次30分钟以上。空气品质也得注意，多戴口罩，减少受到空污几率。TVBS 新闻，孔荣明、陈佑荣台北报道。